好，没有啊，我们就最后来看统计图。好，那统计图它这边其实只有做很摘要的示范啦，它就是三种图：直方图、箱形图，还有柱状图。好，我现在只要请大家把根据我们刚刚检讨几率分布作业后所在学到的东西。好，我就直接问，如果问一个大致上的方向就好。如果今天你的资料它是比较适合用离散几率分布处理的资料，你要用这三种图的这三类统计图的哪一种才适当？就是离散几率分布。你要用这直方图、箱形图还是柱状图？如果是离散几率，也就是它是个离散变相的话，它是要用哪一个图？嗯？为什么？嗯？怎么说？哦，会吗？所谓离散的性质是要再想清，要再认识清楚。离散的意思就是说，两个量数的数值之间是放不进其他的量数，放不进其他的数值。所以它的那个，这也是为什么它的累积几率函数是这样子一阶一阶上去。所以是哪一种图比较好？才是最适合，这是最起码适合的啊！因为这三种图只是那个最基本的，因为还有很多很多种变形哦。只是这个，我觉得这个也是这个作者比较贴心的地方，先让大家学最基本的就够了。因为其他的变形的象形图就是从这三种图再去变化出来。然后你们再想一下是哪一个？你觉得是哪一种图？是剩下这个就是直方跟柱状，是直方和柱状图比较适合离散变相。那个两就是多，就是他我这个范例里面的范例看一看。然后想一个可能的离，讲一下那个离散的资料，离散变相比较适合用直方还是柱状？哎，有想到吗？有想到是什么吗？嗯。其实哦，你们可以看一下直方图的第一段的介绍哦，就有透露出它适用哪一类变相，就是直方图它其实你的资料变相里的数值哦，也就是那个量数哦，都是横轴，它的纵轴通常是表现的是次数。或者是密度，密度的意思是这个数值跟数值之间是可以加压的，可以加压这个意思就是说数值之间可以连续，所以它其实也是适用连续变相。好，那你们，那我之所以要提示密度，是因为呢？在这个连续变数，就是连续的几率分布呢，只要是它的这个公式哈，都叫做那个几率密度函数。好，我可以稍微再补充一下，刚刚几率分布没有提到的点，在连续，就是在连续几率分布这一类。它的这个
让它可以画出这个线的这个公式，叫做几率密度函数。好，先记住这个名字就好。那如果是间断几率这一组呢，就是它，你们可以看到它是变成只有这样的一条，这一条凸出来的柱子，对不对？这个叫做几率质量函数。我要强调它叫做质量，在连续叫做几率密度，在连续变相或连续几率分布这一组，它叫做几率质量。这边有在仔细去研究，也就会看到，也就会想到了，我们在这里所介绍的这三类那个连是适用离散变相，适用在离散变相。那直方跟相形主要都是因为那个直方图它本身它可以，也就是它是跟那个它的那个背，就是说所有统计图背后它的作图都有一个数学原理。那个直方图的这个密度就等同于几率密度函数，就是 density。图呢有一个变形叫做小提琴图，它这个小提琴图的曲线，它是好，那主要关系跟箱形图，它在实物上的适用范围稍微，如果说你今天要处理资料的话，就是说有你每一组你就要做一个描，你们可以看用箱形图做比较好，还是直方图看图做。如果是就是一组画一张图，你觉得用直方比较好，或是小提琴？对，因为像小提琴哈，它是可以这样子，但是这个是太夸张了。说你今天的这个，因为它这边是讲到一个极端的例子，它是它的那个。用一个连续变数，那如果说我们分组的是一个间断变数的话，好，那就可以用那个小提琴图 来去显示它。OK， 好，那基本上那个复习的部分我差不多就是到这里。那实务课题这边是有一些是那种。资料前置处理的，我觉得跟这个搞不好我觉得我明天看前测资料，在实际中，因为其实上个礼拜我们已经有稍微做过一次，就是有用到这个第六章里面介绍逻辑运算，那这些是属于就是说是它你不能把它完全划归为描述统计，更不能把它给归类到那个推论统计，但是它是你要做一个完整的描述统计或那个推论统计之前，你要先做的一些工作。那什么时候会碰到上面要运用到的技巧，谁也说不准，真的是你要碰到问题才行。那个好，就是好家在啦。现在
现在其实很多统计软体都有很多的，就是说小工具可以帮忙。那更不要说现在那个很多 AI 都可以做。哦，像现在我现在是什么有还有在记录我自己每天的喝水记录，每天还用那个 ChatGPT 帮我来整理。哦，有兴趣那个有兴趣我有机会再跟你们分享。我这边我就先录影，暂时告一段。